老板，这鞋5文卖不？不卖不卖，你不识字吗？你是死局，给钱吧。哼，你敢笑话我？我不是笑你，我是笑这老头不厚道。这明明是可解之局，他偏偏摆出一副胜券在握的样子来给老板你看，就是想让你自己认输啊。少年郎，莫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。罚5进七。哎，少年郎，观棋不语真君子嘛。将军，老头，是你输了，掏钱。好啊，咱们认识这么久了，你居然想诓我。这行规是杀熟吧。掏钱掏钱。老板啊，鞋。哦，好说好说，你再陪我下一句。嗯。